还是喜欢做好一点，我一门心思往前走，不想停下来去戴个帽子，停下来去拿个奖章。我摆一桌子的奖章，你就证明我能够能干了吗？你证明我能把5G做好吗？I am announcing that a grand jury in Seattle has returned an indictment that alleges 10 federal crimes by 2 affiliates of telecommunications corporation Huawei Technologies. According to the indictment, in 2012, Huawei began a concerted effort to steal information about a robot that T-Mobile used to test mobile phones. 我不知道美国的动机是什么，但是我觉得呢，美国我们暂时不做呢也没多大关系，因为以前我们也做不进去。至于美国市场我们有没有可能进去，对我们来说并不重要，因为没有美国市场我也是世界第一。我们没有需要这个赔钱需要美国市场这个概念。这华为有这么大价值吗？华为没有这么大价值，在中美谈判过程中起到什么作用？说我从年轻时候就是很亲美的，直到今天我仍然是亲美的。你把我几十年来对公司的指导文件细细读一遍，发现里面全都是美国精神。说美国政治家呀，他这个抓手啊抓错了。美国呢应该有信心，华为这种小兔子是不可能颠覆一个什么这个一个产业的这个的，所以因此应该给华为要加强更多友好。我们的进步是不断地在进步的，发现我们的问题是正常的，因为我们不是说我们的设备没有问题，我们是说没有任何恶性的问题。应该这个网络的主权是所在国的国家和所在国家的这个运营商，华为只是卖了一个裸的设备给他们，说华为不存在有这个权利和能力做任何事情。如果在中世界任何一个国家发现华为公司一个后门，那么我们在170国家的销售就受到极大的挫折和影响，那我们的公司经济就会大衰退。全世界如果还不能达成公有的时候，我们愿意推动中国政府和个别国家政府或一些国家政府签订没有网络后门的这些协定。所以关于我坐牢的担心，你现在就放心了，我坐不了牢了。我们只知道孟晚舟在加拿大没有犯罪，在美国也没有犯罪。抓孟晚舟本来就是一个错误的事情。第一点呢，首先必须要有事实；第二呢，必须要有证据，对吧？根据这些东西呢，法庭再做回这公正、这个公平的、公开透明的公开这些东西，才能证明他是不是有问题。我们认为它不会有什么多大问题，只要大家敢于把所有的东西都公开。所以这个问题我们还是继续相信法庭。We are standing up to China's chronic trading abuses and theft of intellectual properties and so many other things that they've done to us. 我觉得呢，特朗普讲这些话呢，给中国政府一个提醒，就是我们自己真正要搞好了。搞不好人家真要把我们打垮了，可能中国政府慢慢的就幻想就少一点。我说特朗普政府逼中国进步，这有啥不好呢？ They're going to do well, but I want them to do well, but they're not going to catch us.
机呢不是政治，什么政治家画一个线，然后就出现了两个板块，不会的。我认为它已经通过了统一的标准，如果不能互联互通，一定会增加非常高的成本。我们能不能给这个世界提供服务，对我们来说是最至关重要的。当我们把这个价格定得很低，我们才是对世界的破坏，对西方公司的残杀。当我们价格定得很比较高呢，就给别人公司生存留下了空间。所以因此我们在这个获得的超额利润中呢，就把更多的拿去支持大学呀，支持这些科学家进行未来的探索和研究。 5G 呢就是一个工具，它现在是比人们夸大它的价值和作用。我们认为不会像想象的这么对人类的贡献力有那么大。